随意醉，自然醒。和赛克草原的每一次相遇，总能遇到每个季节的更迭。夏季赛克草原的翠绿和漫山花海，总让人美得心醉。俯卧于静美草原中的小木屋，没有装饰的繁华，而且简陋。来这里，总有一种浅浅一生，只做山间一老翁的悠然和不舍。最美公路，摄影师的天堂，朴实惬意的牧民生活让人向往。但是来这里，你总是参与者。来，牧民家的小羔羊，也许不知天地间有方寸，给你几十头羊，让你做一天牧羊人。囊坑跟前，你就是自己味觉的主宰者。没挤过牛奶的你，我们给你圆梦。这个冬季，唯独滑雪与美景不可辜负。这里的野雪刺激不可言喻，我们在这里，值得你来。